月来了。すごい。哈哈，这个倒霉的家伙绝对是被老陈给吓破胆了。相信屏幕前的大家看完这一幕之后已经跃跃欲试了。那么接下来老陈就给大家分享一下操作方法，道理大家肯定都懂，关键是前期的准备工作。那么都要准备些什么呢？首先我们需要在商店里面花600浮士币购买一套黑色的伏地魔套装，然后再把人物的皮肤换成黑色，这样搭配以后就和吉普车的颜色非常贴近了。接下来我们去特训岛找一辆吉普车练习一下。接下来注意了，因为坐到主驾驶和副驾驶容易被发现，所以一般我们选择长按换座，切换到车的后座，不仔细观察的话真的很难被发现。接下来是武器的选择，首先我们需要切换第一人称，因为在车内开枪以后人物会自动探头出去，所以留在车内的子弹数量会很少。自杀就算再回到车内开枪也会出现卡顿的现象，如果敌人反应过来的话，那我们反而会落入危险的境地，所以老陈建议拿一把霰弹枪直接一击毙命。就算一枪没有淘汰敌人，也能够快速回来开第二枪。接下来就是实战演习了。我们开局找到喷子以后，就立刻寻找吉普车，然后把车开到玩家们的必经之地。为了确保万无一失，最好把身上除了枪以外的所有物品全部丢掉，这样成功的概率会非常大。最后千万别说是老陈的教的，一个字，绝。